飛虎之雷霆極戰昨晚已經播出第四集了，劇裡面除了爆破場面之外，幾位主角的演出都是網民的焦點，但是怎都不夠黃宗澤在劇裡面飾演 MI6 那麼出位了。話明是英國的特工，當然要懂得講大量的英文，澤仔明顯下了苦功的。 You are helping the innocents. You wanted to protect your country, even strangers on the streets. Life is priceless.即使是大量的英文，宅仔的对白仍然应付自如。他们全程都用英文沟通，在两分钟的谈判里面，黄宗泽用英文尝试说服变节特工 Kyle 投降，宅仔刻意凸显个 T 和 D 字的尾音。You wanted to protect, to protect, to protect. 至于他讲得标不标准，就留给大家定夺。Life is priceless.打开香港零一 App， 即刻揿下边零一 TV 粒掣，再揿上边娱乐街，所有娱乐话题涌晒出嚟啊！最热最爆，八进娱乐圈所有消息，日日有片睇啊！